做人要厚道，要记人。和朋友相处最重情义二字，什么事情朋友有难不躲不藏，尽心帮忙，什么是义？朋友有恩不舍不忘，记在心上。不管一个人能力有多大，官位有多高，家庭有多富，名气有多响，少了情义二字，在别人眼里你就什么都不是。做人要厚道，要记人，再穷也要有人品，不坑朋友的钱，不占亲人的利，不伤爱人的心。穷不是罪，自己受累挣钱花得踏实；穷不是错，自己凭本事一步一步走。做人要厚道，要记人，再富也要有良心，不忘别人的恩，不远曾经的友，不丢做人的真。为你指引道路的人是贵人，帮你出人头地的人是友人，默默听你扶你的人是亲人。没有这些人，就没有你的如今。做人要厚道，要记人，这一生掏心对你好的人屈指可数，吃吃喝喝不算真兄弟，患难与共才算够义气，亲亲密密不算真闺蜜，替你分担才算好姐妹。做人要厚道，要记人，人活一辈子，感恩的心最重要。再穷再难，不要坑害朋友，踏踏实实吃饭，干干净净挣钱。再富再有，不要忘掉恩人，诚诚恳恳待人，有情有义报恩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